没有去钓过鱼吗？如果钓过的话，那你敢往上去钓鱼吗？有我们同行的装逼说他最近迷上了一项运动，就是钓鱼，可他的技术又不太好，白天想钓鱼的地方又被人家占了，而且白天他要工作又没时间去钓，只能选择网上去钓鱼。后面在钓鱼群里有一个朋友给他指明了个地点，是一个无人看管的小水库，说在里面经常可以钓到鱼，只是网上没有人敢去。为什么呢？据说之前好几个人晚上在那里钓鱼的时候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他们突然之间有个人平白无故的栽到水里面，再也没有起来过了，而且被人发现的时候，他们那个鱼竿还在岸上面立着，也就是说他们不是因为钓鱼被鱼拖进去的，他们是自己下水的，然后在里面挂掉了。由于这个事情太离奇了，没有人再敢晚上去那里钓了。然后装逼呢觉得他的装备很精良，他去那里钓的话可能不会出现那种情况，而且他还带了一个经验丰富的钓友，两个人都有个照应嘛。于是在一天晚上，他跟那个钓友去了那个水库，结果在那里钓了一小会儿，他的那个钓友钓到了好几条鱼，而他却颗粒无收。偏偏在这个时候，他看到水边上好像有什么黑乎乎的东西，把手电筒照一下，居然看到一条大黑鱼出现在他的面前，像是在睡觉一样。我靠，这送上门的鱼啊！正当装逼准备伸手去抓的时候，那个经验丰富的钓友叫他说别去，并且告诉他这里挂掉了那么多的人，你不好奇是怎么回事吗？装逼说可这条鱼就在我面前呢，跟你说的事情有关系吗？那钓友继续说啊，哎呀，你不知道啊，这种鱼啊，在我老家有个很可怕的名字，叫做索命鱼。你别看它在你面前一动不动，只要你一下水去抓它，它就会慢慢的后移一点点，等你上头了，直接把你带向深处，让你毫无防备的淹死在里面。装逼一开始还不信，结果他用手去试探了一下嘛，发现那原本不动的黑鱼还真的慢慢的向深的地方移动。看到这里，装逼问钓友说，哦，我知道了，为什么在这里之前夜钓的人都毫无征兆的下水淹死了？是不是他们都遇到了索命鱼啊？钓友说，也许是，也许也不是，搏杀也是有可能的。你看这荒郊野里的，不要是把你推下水，都是你自己下去的，谁知道呢？听到钓友这么一说，装逼不敢再跟他对话了。可就在他们继续钓了一根烟的功夫，装逼钓到了他终身难忘的一幕，也就说是所有钓鱼人都不想看到的一幕。他钓到了一条死鱼，而鱼钩并不是挂在鱼身上或者鱼鳃上或者鱼鳞上，而是在鱼的嘴里。他看到这种情况，心想着糟糕，死鱼正口啊，说干就走啊。可他才刚来啊，真的舍不得走啊，于是就把竿收起来，看着旁边的钓友钓。结果那个钓友也钓到了一条死鱼，同样钩子也是挂在鱼的嘴巴里面。好奇怪啊，你说这死鱼怎么可能会咬钩子呢？他们两个就怀疑啊，这水库里面似乎有什么东西，也许并不是那个索命鱼，可能是什么害人的玩意。看着那黑漆漆的水面反常的平静，他们两个怂了，赶紧收起竿子，把所有的饵料都倒进水里，立马跑路了。这个事情在钓友区传开之后，很多人都不相信，甚至还说他们两个是瞎编的。还有钓友分析，死鱼正口是有一定的概率会出现的，但短时间连续2个死鱼正口是不科学的，所以群里的人都认为他们两个是在瞎编故事，想独霸这个水库啊。于是他们两个人呢，就为了调查真相嘛，就在那个水库那边蹲了一段时间，结果居然发现每天的黄昏时刻，总有一个人开车过来这里抛鱼，每次抛的不多，就几条而已。而且在那个人走后，他们捞上来看才知道那些都是死鱼。可等他们仔细观察这些鱼之后，才明白了，他们那天晚上在这里钓到的鱼啊，都是那个人抛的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因为那个人抛的鱼啊，嘴巴都张得很大，像是被什么东西扩开了一样，所以他们的钩子呢更容易勾到鱼嘴，而不是鱼身。那么问题来了，那个人为什么每天要做这种事情呢？我很好奇，他们两个也很好奇，于是他立马去追那个抛鱼的人。而那个抛鱼的人被发现之后啊，迅速上车，然后开车灰溜溜的走了。他们并没有看清楚那个人的样子，只看见那个人的副驾驶坐着一位修女。好了，感谢你们的收看，谢谢每一个给我们视频点赞的人。最后，请宽恕我多嘴问一句，你明天还会来看我吗？